大家好，我是小武。一直以来，很多人都觉得速冻包子不能吃。今天就跟大家说一下速冻包子到底怎么样做的，能不能安心的去吃。其实最初我看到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大家有时候想的太多了。速冻包子就是我们平常所做的发面包子而已，只不过是在做好之后没有直接蒸熟，而是选择了急速冰冻成型后包装起来的一种做法。它里面跟我们平常做馒头所使用的东西是一样的。制作速冻包子除了可以用发面，还可以用老面制作。如果说我们平时用的量不是太大，